简单的动作啊，给身体啊带来这种直接的这种力量的冲击。我觉得形意拳这种传统拳术啊最合适不过了。它里面包含了有劈、崩、钻、炮、横，哎，劈可慢练可快练，哎，崩，哎，钻，哎，炮，横，我觉得都非常的好。林中爬方向船，但有群雄，什么绝技撼天动地，什么奥义震古烁今，惊起胜天人何意，李嘉诚。能进能退，能弱能强，金箍山岩退入红毛，刚柔相济，刚如利剑，柔如琴弦，真如藏石，强如猛虎，下下力。天地人和唱金鸡，走遍天涯唱太平。南北皆相融，上无保家国，为君血饮鲜血淋，为自己无限习得，无得比山。